台北市下午瞬间暴雨，酿得处处断积淹水。台北捷运东门站稍早也传出淹水消息，但北捷公司澄清，强调淹水部分是在东门站旁地下连通道，并未影响站内与捷运系统营运。北捷公司表示，东门站旁地下连通道积水区段为北市新宫处管辖。今天傍晚，新宫处已派员抽水中，北捷东门站与地下道连通道也设有水密门，防止积水流入站内，营运未受影响。新宫处则表示，已封闭地下连通道，现有四部抽水机运作中，积水从傍晚 1.3 公尺高降至1公尺。台北市下午瞬间暴雨，酿得处处断积淹水。台北捷运东门站旁地下连通道也淹水，新宫处傍晚派员抽水，目前积水仍有1公尺。图新宫处提供分享。台北市下午瞬间暴雨，酿得处处断积淹水。台北捷运东门站稍早也传出淹水消息，但北捷公司澄清，强调淹水部分是在东门站旁地下连通道，东门站内也启动水密门，防止雨水流入站内。图北捷公司提供分享。